推推推推推。伽罗兑现真机，甭管别的，上来先一顿82年老坛伺候，推推。他敢给我站路吗？完全压倒式碾压他，再配上全网独家狗哥牌专属吐口水语音包，推，感觉伤害都变高了，直接上来拿一血。发育路的一血，都说发育路即绝育路啊，那我算来对地方了。就那玩意儿，滴滴当啷的，长那么大有啥用？怪累赘的，谁能给我切了呢？我还得谢谢他呢。我喜欢玩对抗路的原因是可以1对1单挑，但是在发育路是很少有1对1的机会。那此时现在就有这么一个机会，那我们可不得好好把握一下。就这个虞姬，压根不是我们对手，一发穿云箭，直接把他物理免疫骗出来，接大招，直接上去开喷，推。敌方辅助好嚣张呀，在我家门口就想勾我懒得吸，你很拽哦，就你是辅助呀，我家辅助也来了，冲啊冲！没错，就是李白，打野可是我们家刘备兄，凶得很呐。当然我也很凶的啊，对，我闪，没死，擦，生气了，真的很生气，4中回真的很喜欢勾我懒子，那就奖励你82年老坛一份，推，去死！那钟馗都有老坛喝，怎么能没有我坤的呢？别忍了，知道各位都忍不住了，开抠吧，抠！你别想歪了啊！是把我坤最帅的表情包扣在评论区，我会随机抽取5个送你们1个。我的坤！我没辅助又怎样？我1打2又怎样？我跟你换了，那就是好样的。反正老子现在已经偷偷发育起来了，你们都会沦为我的坛中物，然后直接开喷，推，还有个诸葛别想跑，推，抬走3连绝杀。就这个钟馗勾我1次懒子，我能记他100年，接受我的谈判吧。推，死掉。后边又来一个虞姬，推，这小子还跑，我闪现进去，推，死。还有谁？诸葛推，死。哎呀，我搁这一个人打了一波团呀，队友呢？3个壮汉都在中路搁那干哈呢？得了，你们不装了是吧？那我也不装了，我要说出来，我现在就要说，我希望本条视频点赞破2万，求求了，各位观众老爷们，动动你们的小手小脚或者小坤吧，我使劲点啊！最后一波，虞姬你搁这干哈呢？2口秒你，吕布也排不上号，推，死，完美拿下一局，大 C 就是这么猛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到结束，我是狗子，期待你的关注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